小周是个英语真好，人又贴心，帮了我不少忙。果然是什么都好的人。所以我才是他的超级粉丝。不过小周师哥说周末不排练，他是有什么事儿吗？哦，他要回去照顾他妈妈，他爸妈都下岗了，但是李阿姨呢，有慢性肾炎，身体不好，所以小川哥啊，每到周末都得回去照看家里。哎，就可惜家里穷了点，不然啊，还真是个钻石王老五。我才不喜欢那种看上去什么都势在必得的人，对人对物都有一种什么，有钱了我都包了。对于这种小心翼翼努力生活的人，我觉得更了不起。嗯，千玺是聪明人。怎么回事？哎，拜托，别这么小气！你这开个台灯全凭手气，你这干脆换个得了。哎，他本来挺好使的，就来的时候在火车上磕了，这扔了也怪可惜的。哎呀！你找小船哥呀？我们家啊，什么坏了都找他，他全能给修好了。真的啊？感觉我也要成为他的超级粉丝了，是吧？乔乔是真傻。你为什么要退学啊？不是，你别问那么多行不行？你就告诉我，你帮我帮我写。不要。我才不要帮你写退学申请呢！行，你要去哪呀？你不帮我写，我找别人帮我写。你为什么一定要回大陆啊？是祖国，谢谢。我真的搞不懂哎，你爸爸有钱可以帮你办移民，那多好的事情啊！你知不知道我爸花了多少力气才帮我办的身份？我们每个来国外的人都想尽办法要留下来，怎么就你想回去呢？我知道你从小生活挺一般，没安全感。我完全尊重你想留下来的迫切愿望，但是也麻烦您老人家尊重一下我们想回去建设祖国的心情，OK？你欠我的钱还没还呢！你手里不是有我欠条吗？再说了，我秦川一言既出，驷马难追。等我回国以后，马上还你。你站住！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你爸爸，说你要偷跑回去？陈宝佳。你要这样的话，咱俩连朋友都没得做了。你是不是为了那乔乔回去的？你们俩不是发小吗？发小为什么要无时无刻在一起呀？发小是不需要，但是喜欢的人需要。好了，果然像乔乔说的。他的小船师哥是超人，什么都会。我哪有乔乔说那么神啊？这个很简单，就是里边一个电阻坏了，把它拆出来换一个新的就好了。只不过以后你开关的麻烦点，得往左拧一下，再往右拧一下。再给你演示一遍，左拧一下，右拧一下。啊！我也很崇拜小周师哥。说真的，要不是这几天你一直陪我私下练习，我可能连上台的勇气都没有。你已经比之前好很多了，你的台词情感比我饱满。希望是吧？别到时候在舞台上僵硬的连动都动不了。哦，这我们前两天室友打牌的时候，我把这个拿出来给你，你把这个揣兜里，下次上台的时候你就想象自己是方便六，就不会那么紧张。谢谢小周师哥，没事。哎，小周，千玺，咱们去前台排一下，正好啊，有个事儿跟你们商量。好。嗯。吻戏，瞧把你们给紧张的，那就是轻轻的亲吻一下而已，这是这场戏的最后一个动作，它预示的是简爱和罗切斯特先生美好的未来，它需要的是一种结束感和仪式感。可是我觉得简爱和罗切斯特他们是很有教养的英国绅士和淑女，那怎么会当众亲吻呢？谢谢啊，我现在没有在征求你的意见。再说了啊，你一个道具组的，你天天耗在排练厅干什么？你的海报有没有做完啊？啊？娜娜，要不改成拥抱吧？
照顾一下千玺的感受吧。戏剧，它总要有高潮啊。千玺，你觉着呢？我都行，听你们的。哎，要不这样吧，可以吗？这样可以吧？这还行，挺好的。现在这么晚了，肯定锁门了。钻铁门呗，上次徐林不钻过一次吗？小周师哥，你别送我们了，快回宿舍吧。我还是看你们安全回去吧。强强，嗯，来，慢点。走了，周二哥。拜拜。嗯。我也走了，师哥。你小心点，小心。小周师哥。啊。今天方片六。谢谢你啊，没事儿。那我先走了，拜拜。拜拜。北京还有这么乱糟糟的地儿？不是你们来就来吧，干嘛非撞上我呀？大小姐，你接接地气儿吧。就你这身 Esprit， 我在这儿肯定能给你找着同款，而且价格就是你那零头。真的？啊，走。千玺，你买杯子呀？嗯，我送人。送人？前两天收到了一个礼物，我想准备个回礼谢谢他。你们喜欢哪个？给你们优惠，普通的杯子20，这个定制的这个30。什么是定制啊？啊，那就像这个，你要是有喜欢的照片啊、图片啊，你把它发给我，我立马就可以把它印在杯子上面。你看，那麻烦您帮我找一个扑克牌方片六的图案印上去。可以啊，10分钟就得。好，那我要一个，谢谢。好的，好的。这个怎么样？在外国，蓝领才穿格子衬衫呢。哎，这个型号。挺帅的吧？你穿上马甲我也认识。哎，老板，这多少钱啊？85。85这么贵啊？这品牌的，户外品牌。是我们学生都没钱，便宜点呗。我知道你们学生没钱，所以我就没挣你们什么钱。看这资料，西单商场都从我这拿的货，专柜啊得好几百。60行吧？60，你慢上那转去，你要能找得到，白送给你。真的都带喜标。您看，您这线都没走齐，还有这拉锁太紧了，一看就是仿的，顶多50。50？啊，50我买不了。那算了，走吧。哎！哎哎哎！回来回来回来！给你。可以啊，大小姐。我这叫无欲则刚，像你那破马甲，我都不要。好了，姑娘，给您。谢谢，千玺。你说送暗恋的人什么礼物好？最好的礼物是表白啊！我觉得喜欢一个人啊，就要说出来。在我看来，暗恋于人于己都是场无妄之灾。那万一要被拒绝了呢？那就大大方方告个别。喜欢一个人又不是什么羞耻的事情。再说了，这世界上也没有100%成功的事，也没有一个词叫做9999%。咱们只说万一，如果我不说啊，我怕我以后会后悔。所以，结果不好也不怕。乔乔，人生可以错，但是不能后悔。一辈子这么长，错了就错了呗，又有谁可以一直不错呀？但是如果后悔了，你就没有机会再重新来一遍了。我被千玺说动了，再多的温暖，不传达就不能抵达。
那个从小在胡同里一步一趋跟着小船哥的女孩，终于长跑到了该冲刺的时候了。你准备怎么表白啊？周杰伦。这人眼睛真小，你看里边。里边？里边不就是歌片吗？就是这个，我给你看啊。那这首歌不是简单爱吗？我把歌词里边的我字、爱字还有你字给圈出来了。你看，这样往灯底下一照，这铅笔印反光，看见了吧？那小船哥一看不就明白了吗？天哪，你这是爱情片还是刑侦剧啊？你为什么不干脆弄个摩斯密码啊？表白就得深情，就得让人无法拒绝。那你说我该怎么办呀？喂，一辉吗？我是秦川。那个，如果你在我姐身边，你先别出声。偷摸找一点人的地儿，我有件挺重要的事跟你说。行了，说吧，怎么找着我的？什么事儿？我们家让我移民加拿大这事儿，你应该知道了吧？我不想留在加拿大，我得回去。所以你看，你能不能？能不能借我点钱？钱可以借你啊，但你想好了吗？你姐回来有我兜着，可你呢？要是你回来就为了跟你那帮朋友玩，糟蹋你家大人对你那份心，对不起，我不敢啊。我真不觉得我留在国外将来能有什么出息。啊，是，外国是挺好的，但它不像我们开放这些好啊。不信你问我姐。我就知道了，只有祖国才会全心全意拥抱你，抱谁大腿都没用。要谈理想，咱们960万平方公里还不够实现的吗？啊，要谈实际，肯定是国内的机会更多更大。虽然我现在还不知道我未来要干嘛，但我不想在这儿就这么耗下去。成，我被你说动了。不过提醒你啊，国内确实有的是机会，想活容易，但活好更难。把你考号发我吧，我现在转给你。哎，还有，别告诉我姐。耶！哎，小佳，告诉你好消息，我要回。秦川，你听我说，世界上有那么多的城市，城市有那么多的院落。你却走进了我的，我要你知道，这个世界上有一个人会永远等着你，无论是在什么时候，无论你在什么地方。看着表，就一分钟，今天，此时此刻，你和我在一起。而这一分钟后，就是我的余生。当我决定和你度过下半辈子时，我希望我的余生赶快开始。哎，实话实说，你觉得这表白怎么样？足不足以打动别人？我喜欢你。啊？如果我喜欢一个人，想要表白，我一定会直接跟他说，我喜欢你。嗨，我现在就是给你示范一下，但是呢，我向组织汇报啊，我准备跟小船哥表白。
谁？小船？不会吧，你这蔫不出溜的怎么还惦记上他了？我刚才听你的话茬，你这阴谋要得逞了。行吧，组织上的意见呢也很明确，一定要脱离低级趣味，切勿浮夸炫技，建议呢走真诚朴素路线，是吧？我也觉得是，主要这太肉麻了。但是你说要是一句我喜欢你，是不是有点过于简单呀？反正这个事儿我得好好琢磨琢磨，等事成之后我第一个跟你说。哎，对了，你刚刚跟我说什么好消息来着？我要移民加拿大。前一回，查收。咱们今天就到这儿，大家准备了这么久，就是为了明天的迎新公演，所以啊，大家一定不能紧张，今天好好休息，明天咱们加油！加油！别有压力，晚上早点休息，养好精神。嗯，小周师哥。啊。千玺，千玺，有人找。来了。你等我一下，我一会儿回来有事跟你说。好。嗨，千玺，拜拜。哎，明天演出准备怎么样？还好。啊，对了。戏服的事谢谢你啊，小事儿，别客气。你找我有什么事啊？那天说的手机赞助。啊？什么公司赞助这么贵的东西啊？手机有什么的，这家公司觉得能及时联系到女主角更重要。对不起啊，无功不受禄，我不能收。再说了，也没有什么必要的事情一定要联系上我吧。行，看来王英说的没错。那你是喜欢玫瑰还是百合？什么？手机不行，演出结束送束花总没问题吧？谢谢啊，我喜欢玫瑰，不过不用破费了。明天我男朋友会送我花。哦，这样。行，那不好意思了。道具总监怎么了？没精打采的。哎，新川说他要移民去国外。移民？他不是心心念着要回来吗？谁知道啊，想一出是一出的。我看他日子过太好了吧，给你资本主义给腐蚀了，连咱们朋友都不顾了。不是，移民是大事儿，他一个人决定不了。我估计是秦叔叔他们商量着办的。那你说秦叔叔也是的。一家人中国字还认不利索，还想往国外跑。没事，明天我上网问问川子，他移民回来找不了咱俩玩，他估计也郁闷着呢。嗯。怎么办呀？怎么？
拔不下来了。你转着转着试试。哟，这怎么办呀，小船哥？你别慌。哎呦，小船哥，回去找个肥皂蹭一蹭，然后不行明天早上试试。估计是你手有点肿。你别硬拔呀，再伤着。行吧，那我先回去了。去吧。千玺，拜拜。拜拜。小周师哥。回来了。刚才有人找我说明天演出完送我花。哦，不过我跟他说不用了，瞎编了个理由，说明天我男朋友会送花给我。所以小周师哥，能请你帮个忙，明天送我束花吗？可以啊。什么可以？是送我花可以，还是做我男朋友可以？天，哎，我看这戒指对你啊，比罗杰斯特对简爱都忠贞不渝，这完全取不下来。完蛋了呀！明天李娜娜得骂死我。哎，不如这样啊，你们改个剧情，就跟刘德华演的《天若有情》似的，是罗杰斯特先生求婚的时候，啪开易拉罐，然后把这环戴简爱手指头上，多浪漫啊！拜托你有点常识行不行？19世纪易拉罐啊，穿越呗。千玺，简爱小姐，罗杰斯特先生明天可能不能准时向你求婚了。你的订婚戒指现在还在这乔乔手指头上呢，现在看来完全没有取下来的迹象。千玺，这怎么办呀？你怎么了？我紧张。你的人生字典里还有紧张这词儿呢。明天对我来说太重要了。你们谁能帮我把戒指取下来呀？三朵，把那个老刘的合同给我拿来啊。好嘞。正找你呢。什么事儿？老刘那儿出问题了。不是后天就要签合同了吗？曹先生也想要那门脸儿，老刘不想得罪他，现在有点往回退。曹先生是谁啊？这边一地头蛇，在上海还挺吃得开的。曹相约我明天晚上7点在锦江宾馆，老锦江。鸿门有宴啊。奶奶，奶奶，川子，奶奶，我看见你了。我看不见你，您把摄像头往上掰点。哎，妈啊，您得坐下。哦哦，来坐下。啊，哎。啊，他上课去了。川子，你在那儿吃的怎么样啊？你看你的脸瘦的都模糊了。川子，你学习任务紧不紧啊？哎，游戏要少打呀，这样影响学习。拜托，你去帮我把厨房的那个锅给关了。啊，奶奶，外国这边人做饭特别不讲究，肯定没您做饭好吃。
我就说嘛，那西餐呢，咱们吃不惯。老话说啊，地方水土。你过去跟儿子聊两句。中国人就。你劝劝他，先踏踏实实把身份办了，别一天到晚想着往回跑。你没看他买摄像头了吗？他要是想回来，买那玩意儿干啥？你快点把那身份办好了呀！奶奶跟你去，我给你做炸酱面吃啊。好。让你谢奶奶家去，我给乔乔啊也炸了酱，她也最爱吃我这一口，是吧？她肯定特开心。川子，川子，哎，奶奶，奶奶，我这就上课去了，我先不跟您聊了啊，明天我再跟您聊啊。欠你的钱，800加元，谢了。啊，不用。川川，明天是这学期的野营活动。啊，我不去。哎，可是所有的同学都参加，而且我已经帮你报名了。陈绑架，你能不能不要？自作主张。可是你答应我了嘛？我什么时候答应你了？你看，这上面明明白白的写的附加条款，要陪宝家参加野营活动。你放心，等我一有了钱，立马就还给你。陈宝家，你现在居然连讹诈都学会了？我又没有讹你的钱，我只是诈了你的时间，而且老师都安排好了，你不去会很麻烦耶。神经病！川川，既然已经决定留下来了，那就好好的努力在这里生活吧。加油！怎么没影啊？怎么连不上？120的摄像头你也敢买？肯定是假冒伪劣。It is for me to leave you。赶紧集合。乔乔，走吧，集合了。嗯。先走吧。嗯，好。所以，小周师哥，能请你帮个忙，明天送我束花吗？可以啊。是送我花可以，还是送我男朋友可以？千玺，我可以明天回答你吗？千玺，准备。你真是眼不成钱，你是死也要过把瘾的。你玩什么不好，怎么能玩道具呢？我现在都恨不得把你这个小手指剁下来啊！乔乔也不是诚心的，这事儿赖我，我昨儿没帮他弄下来。你就惯着他。少个调度而已，没关系。小川哥，对不起。没事儿，乔乔。你不是还要当我头号粉丝吗？别垂头丧气的呀。
小周师哥，准备。来了。对了，乔乔，演出完你先别走，我有事儿跟你说。什么事儿啊？小周师哥，一会儿再说吧，是比较重要的事儿。小船哥，啊！我也有话要告诉你。好。通了，谢桥又不在，关了吧。这怎么关啊？这。Hello， 我是陈宝佳，想必你已经知道我了吧？啊？川川要移民海外的事情，你应该已经知道了吧？不知道也没关系 ，Nobody cares。反正我要跟你说的是，这几天对我们来说非常重要。所以我希望你没有特别的事情的话，尽量不要打扰到他。看你的样子，我已经相信你们只是发小了。如果只是发小的话，请你做好发小的本分哦。川川洗好澡出来了，我先挂了，先这样。什么的？宝佳还准备了清洁牙刷哦。我还是背我自己的包。出大事了！他这是脚踏两只船呀！洗澡还同居，乔乔怎么办？凉拌。走啦。你俩晚上别忘了看我们演出啊！我们乔乔也太可怜了吧！先别告诉他了，让他今天晚上把演出好好演完吧。早说过，不是每个女孩都吃你那套。人肖千玺就很有骨气。无所谓，可是她有男朋友，你怎么不早跟我说呀？我不去找她。我也不知道她什么时候有个男朋友，保不齐是借口。我至于这么招人烦吗？我也没想到呀，本来今天晚上演完出，大家说一块儿出去唱歌什么的，我还想叫上你。成啊，反正我也没事儿。哟，这么较真儿，想去看千玺男朋友是谁？甭管他是谁，肯定没我强。我就是想看看这戏剧社还有没有不错的姑娘。咱们这招行得通吗？没事儿，行得通就谈，行不通，大不了啐他一顿呗。来了。第一呢，我上黑脸，咱得先硬起来，得让他知道咱不是软柿子。曹总，您是前辈，
做生意呢，讲究个先来后到。我们都跟刘总谈的差不多了，您这时候来找我们，不就是横插一杠子吗？做生意这事情，还用不着侬叫俺来。小丹丹，哥们曹哥给的价钱呢，是比你高的。差多少？我们给添上。能添多少，阿拉就添多少。添什么添啊？来来来，我先给您添点茶。一辉，你这是干什么呀？咱们今天又不是来跟曹总竞标的，这不是来跟曹总谈合作的吗？第二呢，李尚红脸，让他知道，同样是一块馒头，在他手里呢，只能是块馒头，搁咱们这儿就能变成一汉堡。人为财死，鸟为食亡，只要是能多挣钱，对手也能变成合作伙伴。合作？曹总，我知道，您在上海大大小小的澡堂子开了也有六家了，都是什么金刚堂啊、罗汉池，都是男子澡堂。而且我还知道咱们澡堂的广告语是应有尽有，这刘总这地儿您盘下来呢，无非也就是多了一洗澡按摩的地儿。后面还有一句，应该没有的都没有。再说了，这洗浴中心本来就是男人洗澡的地方，难道你也想进来洗洗啊？曹总，您还真说对了，我今天要跟您聊的就是这个。哪个女人不洗澡啊？我们女人花起钱来可比你们男人大方多了。您知道我光作为 SPA 就得花多少钱吗？什么 SPA 啊，就是水疗按摩啊。不瞒您说，刘总这地儿呢，我们盘下来就是想做女子美容的，不光是可以做 SPA， 什么健身减肥塑形养生我们都能做，总之就是女人需要什么我们就做什么。能做阿拉也能做的。我今天呢敢跟您说，就不怕您学。毕竟我刚才也说了，今天我跟一辉来呢是跟您谈合作的，不是跟您竞争的。第三呢，如果能谈到这会儿，他应该已经有兴趣了，接下来肯定要谈怎么分成。在这种敌强我弱的情况下，咱先别想着怎么占便宜，先把脚跟稳住了，哪怕吃点亏，合作的诚意得先拿出来。怎么个合作法呀？上海我们初来乍到，以后很多事还都得仰仗着您呢，这样您看成不成？钱咱们一人一半，但是股份您六我们四，您看成吗？Please let me go, sir. Wait. Let me go. Why do you confide in me like this? Do you think because I'm poor and pain, I have no feelings? I promise you, if God has gifted me with wealth and beauty, I should make it as hard for you to leave me now as it is for me to leave you. But he did not.Yet my spirit can address yours, as if both of us had passed through the grave and stood before him equal. Jay.I love you.
啥呀？我那小川哥可厉害了，特别优秀。小川哥，学习没问题的，长得又帅，英语又好，你就往那一站。台风从一开始在谁拿你都，我就是跟着他的脚步，然后终于唱跑到了该冲刺的地方。谢谢简爱和罗切斯特先生。